排档里面的爆炒鱿鱼是如何做到30秒出一个菜的。今天我们来制作一道爆炒鱿鱼，这道菜没有太大的技术难度，一看就会。我们选择的是新鲜鱿鱼，把它表面的那层衣去除掉。它的衣其实是可以吃的，但是会影响一些口感。再抽掉墨鱼里面那根硬骨，墨鱼头的眼睛放到水里面把它挤爆，防止它溅到身上。把鱿鱼破开边改刀，一般在清洗的过程中很难清洗掉里面的一些脏物，破开以后再用刀把它刮掉。把鱿鱼铺平，斜刀45度切入，切好后再把它反面过来再切一遍，这样它在煮制的时候就会卷起来，像一朵花的形状。切好花刀后再把它改成小块，鱿鱼的翼再把它剁上几刀后一开二，鱿鱼的头把它一开三或者一开四。这一步我们把鱿鱼进行腌制，下一些盐糖，少许的胡椒粉，再给上一些料酒或者米酒，再给上一些蚝油提鲜。我这里不小心把它剪掉了，大家可以加上去，然后给上适量的花生油增香，把它抓拌均匀。准备一些淀粉水，等一下我们爆炒使用。葱头轻轻的把它拍扁，让它释放出味道，然后切成小段。我这里用到的是教头葱，它的香味会比较浓郁。准备一些姜片，我们先来制作。把锅烧热，然后下入油润锅，润好锅以后把油倒出。这一步是大排档的做法，如果是家庭的话，直接下入一点油，把姜块爆香就可以。姜块爆出香味后，再下入一半的教头葱，下入刚才腌制好的鱿鱼，全程用中大火炒制到鱿鱼开始卷起来。判断鱿鱼是否熟透，你首先看它卷不卷起来，第二卷起来以后它的颜色会泛白。鱿鱼明显卷起来，然后表面开始泛白，下入剩余的教头葱，给上适量的淀粉水，让它的汤汁包裹住鱿鱼，稍微的翻拌均匀就可以出锅。非常简单好吃的爆炒鱿鱼，喜欢的点个赞再走，谢谢大家观看。